这个空这个是哪一个？太感谢了，今天运气这么好。那你昨天去也没建议买点吃的带回来给我。你不知道打电话？没礼貌吗？没礼貌。小东有啊。小东没上班，昨天没上班。啊，你这个蒜头好像是他买的，还是一定上上。你要出来才我给你买的，这个位置都给你买的。肯定的。掏钱我自己去还。我有这个真难看。这人都被我按死了。放这边。哎，这个放这边。这个好硬啊！感觉一下。这个看了。可以啊，没问题。我这样是没问题。打满了。吹气肯定吹不了。打满了。可以出来。但是吹气也能不用吹。哎。你呀，这给你按下去，那你太用力。把人家你不按用力，你按也按不到，按不下去。按呀按不下去是吧？我刚才试了，我感觉它的你们弄个刀把它削一下吧。它刚才那一股板，你看没听到？你看我看见这刚好我看里面都是小东西。今天太阳好了，天气好。你看看后台有。那你家的油多好？我们那天有。加大油。那就把它取回家吧。他取回家又不能生小孩的衣服，不能穿一件。要一个嘛，让它变性成那个嘛，有林黛玉的头发。变性手术吗？是的，它有林黛玉的头发。林黛玉啊。他要人家变性了。你看我买的什么？哎呀，他把刚才那个脚都碰了。我回到附近里面把那个衣服起来。你奶奶，然后我。不用了吧这个？哎呦。滴点胶水。这个位置有点复杂。哎，好。来了。应该带走了。其实人家黄皮肤的，绿皮肤这儿好看点。不轻吧？轻，可以。大概还轻。1万呢？你要几万？那标价1490。乐购。对，你在乐购旁边那赢了。这也是我在你处理的。试了一次多少钱？多少钱？
浪费，只能浪费时间，就是。但是早上皮的话，我就不敢保证。在那个修好那里，刚才是那里那个周菜场那可以哈。我也感觉是因为按的不好按。虽说我剪有点问题，但是我说不出原因。但是我总感觉跟以前按有点不一样的。昨天还想死，你看把我手都受伤了。今天晚上没钱，那我就想你多买点酒吧。不，我这个是香水，一般得到香水。来。哎，好按了啊，看着看越准。这还是他们那个硬。不硬啊，这怎么硬啊？什么？遥控器。遥控器在哪啊？那肋骨板可以剪硬吗？可以的，它有个硬的肋骨板在这儿。这个吗？这个把它点好。可以。第四款呢？啊？第四款呢？可以的。可以了，你看。好了就你们就坐那休息。它可以按压，也可以吹气。对，这会痛了吧？我感，不用看就是。你刚才也差点洗脸机好了，你知道吗？鼻里这样搓，鼻子搓出血。哦，昨天点的那个棕色的那个是不？完了在棕色的那个是什么来着？皮啊，在那里。有一天呢，去中文的开始。忘了，昨天是棕色的，这里都没粘赔呢。我以为你给扔掉了。还有那个。你把这个孩子的身体给它剪好。赶紧剪好了，我们就打了。谁剪？又在了。就是勾面嘛，勾面勾气，手气啊，各种手面。你感觉没有？我就怕没感觉容易干。刚才来试过了，你知道吗？刚才试了我就。还有个手抽有没有？